众所周知，目前我们国家的领土面积为960万平方公里，但自古以来地大物博的中国就跟一块大蛋糕一样，一直是外国列强想要瓜分的对象。清朝时期虽然国土面积接近1200万平方公里，但几个不平等条约下来就割走了一大块，那这960万的国土又是靠谁来保下的呢？清朝覆灭后，北洋政府成了中国唯一的合法政府，虽说是最高统治吧，可是当时也是乱世，风雨飘摇，军阀和派系又各自混战着，所以提起北洋政府都只能摇头。但就是这么黑暗混乱的时期，发生了一件让国人难以置信的事情。在辛亥革命初，外蒙古就背信弃义，甘心去做了沙俄的殖民地，所以一战后北洋政府代表中国以战胜国的身份去参加会议时，明确表示想要要回外蒙古的主权。毕竟外蒙古有180万平方公里的面积，这么一大块肉凭什么给沙俄？但沙俄肯定不同意啊，北洋政府就火了，你敢不给我就抢回来。1919年10月，俄国爆发十月革命，北洋政府觉得时机到了，就派徐树铮将军带兵收复外蒙古。但是北洋政府出了名的穷，所以打仗前只好找汇丰银行贷款去买了兵器装备等。有了先进的武器，加上俄国自身内乱，所以这场仗打了1个月，徐树铮将军就把外蒙古制服了。几天后，外蒙古正式上书大总统徐世昌，请求废除中俄蒙一切条约，外蒙古全境归还中国。同时为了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，徐树铮将军队派驻外蒙各地，像乌里雅苏台、科布多、唐努乌梁海等，这下才算是真正完成了对外蒙古的收复。于是中国的国土面积又妥妥地增加了近200平方公里。原来是靠着北洋政府前后几任军阀，咱国家才有了这960万的领土面积啊。虽然北洋政府执政时期局势动荡不安，民不聊生，但维护国土完整的功劳不可否认。